乡村省道，一名男子命丧夜幕之下。追查真凶，散落的玉米杆又将案情引向何方？从现场反映的情况看呢，提供给我们直接的证据很少。现场遗留的东西呢，只有一辆2轮摩托车。排查监控，可疑身影，是否能够道破重重谜团？初步了解呢，这个村庄里边这种贩毒汽车大有400-500辆。敬请收看本期《平安365》，生死时速。大家好，我是潍坊交警郭颂。我现在所处的位置是山东省潍坊市221省道谢各庄村口处。2015年10月12日18时23分许，就在我身后的位置发生了一起严重的交通事故，一名男子倒在了村口的路面上。当时现场情况十分紧急。接到报警后，我们立即赶往那个事故地点，看见患者躺在地上，就是胸部、腹部疼痛明显。到达现场之后呢，天色已经很黑了，现场的周围呢都没有路灯。简单处理后，立即抬上救护车。事发的221省道是一条南北走向的柏油路，东面有一条水泥路连着附近的村庄，向西则是通往田地的土路，而事故现场正巧就在这3条路所相交的路口不远处。从现场反映的情况看呢，提供给我们直接的证据很少。现场遗留的东西呢，只有一辆2轮摩托车，一红色的125摩托车倒在地上，中间那个单黄线到这个摩托车倒地的地方有一条划痕。现场没有其他的碎片，都是摩托车掉下的一些零部件。另外一辆肇事车辆已经不在现场，又加上天黑，也没有直接的目击证人，交通监控设施没有，这为我们的案件侦查带来不少的这个困难。现场遗留线索不足，也没有目击证人，警方想要尽快破案，看似困难重重。而就在此刻，120急救中心传来了所有在场民警最不愿听到的消息：抢救近30分钟后，宣布患者死亡。由于现场只留下被撞的摩托车以及零星的碎片，并无其他车辆的痕迹，警方初步判断这是一起致人死亡的交通肇事逃逸案。眼下的当务之急就是找到肇事司机以及肇事车辆。那么肇事者究竟去了哪里呢？这位不幸被撞身亡的受害者又是谁呢？办案民警一边试图核实死者身份，一边找来了事发当时的报警人了解情况。我还有人在躺着，正好走到那个地方，看见出那个交通事故，所以我电动想到这情况，我打了110了。原来报警村民只是回家途中碰巧经过了事故现场，对于案发当时的情况他并不知情，加之事发路段没有安装监控装置，这也就意味着事故发生的时间和肇事者事发后的行驶轨迹都成为了警方第一时间要攻破的难题。为了得到答案，办案民警重新梳理事故现场，进行了进一步严密的勘查，试图找寻案件所遗留下来的蛛丝马迹。最终事发地附近散落的玉米杆引起了警方的注意。由于事故现场所处的环境是一条省道，一般情况下不会出现如此多的玉米杆，而且除了离倒地摩托车3米远的玉米杆外，没有其他任何可疑物品。那么这些玉米杆究竟为何会出现在路面上呢？会不会就是肇事车辆遗藏的呢？发现现场周围全是农田，那么我们就分析判断，这案子的发生从它的发生的时间和的当时的季节和这个现场周围的环境，我们就判断很可能肇事逃逸车辆就是这附近农村参与农贸求售的车辆。通过对散落的玉米杆及事发地附近环境的分析，警方判断玉米杆很可能就是肇事车辆遗留下来的。那么拉着玉米杆的肇事车辆到底去了哪里呢？这样我们分析，极有可能是从这个庄稼地里拉上绑子之后，横穿这个事故现场的南北这条沥青路，然后往东走，回谢各村。虽然办案民警大致判断出了肇事车辆的行驶轨迹，但是参与秋收的车辆种类繁多，警方又该如何缩小范围，锁定真正的肇事车辆呢？就在此刻，警方在被撞的摩托车上发现了端倪。经过现场勘查之后，发现只在这个右车把的外端以及这个前大灯灯罩的右上角有那个大约1公分多一点的疑似的车漆痕迹。这个漆片呢，这个成分不是很新，质量也不是很好，结合现场的情况，初步判断是一辆农用的3轮车。
由于出事的摩托车主体为红色，没有蓝色部分的喷漆，因而办案民警推测，这蓝色漆片很可能是碰撞时肇事车辆所留下来的。通过询问现场的村民，并结合以往的经验，警方了解到，在当地农村常见的用于农用运输的车辆中，呈蓝色外观的就只有3轮机动车一类。就说是肇事车辆应该是为一辆蓝色的农用3轮汽车，逃逸的方向应该是从这事故现场的十字路口向东行驶了。这一线索无疑给本起案件的侦破工作重新带来了希望。办案民警立刻在肇事车辆可能行驶的路线上寻找离事发地较近的几个监控进行排查。你出了个事故，我想过来看看监控啊。监控啊。由于无法确认准确的事发时间，办案民警只得扩大范围，调取了接到报警前1个小时的监控录像，试图从中寻找肇事车辆的踪影。蹊跷案情重燃希望，监控寻车模糊身影的背后究竟有着怎样的秘密？根据他的车速，基本确定了案发时间。敬请收看本期平安365生死时速。办案民警调取了10余处监控录像，试图从中寻找形迹可疑的蓝色3轮机动车。但是由于这类车辆在当地农村较为普及，并且案发当时天色已晚，监控视频也不清晰，要想从接近前1个小时的众多监控中锁定嫌疑车辆，如同大海捞针。于是办案民警于次日立即召开案情分析会，决定分组行动。一组负责继续调查分析监控录像，另一组则开始对事发地周边村落，尤其是谢戈村进行走访摸排，调查类似的蓝色农用3轮机动车。我们就专门派出了一个调查防御组，确认思路是一地调车，一车找人。初步了解呢，这个村庄里边这种3轮汽车大有400-500辆，所以说增加了我们的那个后期排查的难度。通过长时间的走访摸排，在已经排查的100余辆3轮机动车中，均无发现任何可疑痕迹，案件一时间陷入了僵局。难道是侦破方向错了吗？而此时，法医在对死者进行尸检的过程中得出了结论：死者系胸腹部受钝性外力作用导致创伤性休克死亡。法医的鉴定正好印证了警方的判断，死者确实是受到车辆撞击最终致死。那么肇事的车辆究竟在哪里呢？就在这个时候，死者的身份得到了证实。警方了解到，死者名叫李素江，37岁，山东潍坊人，是一名货车司机，和妻子结婚已经15年了，家中有年过60旬的老母和2个孩子，大的是女孩13岁，小的是儿子只有2岁半，是全家最疼爱的心肝宝贝儿。平日妻子总是抱怨丈夫钱挣得少，花销却特别大，那是因为丈夫对自己的儿女总是有求必应，尽自己所能去满足孩子。现如今，每当年幼的儿子想找爸爸的时候，妈妈只能说爸爸干活去了，而每当看见街上来往的大货车时，儿子总会用手指着货车说：“那是我爸爸开的。”抢救了有40分钟，他说不行了，脑死亡了已经。当时在路上我就说让他们不要丢下我们俩，面对着死者家属悲痛欲绝的哭诉，办案民警只有尽快破案，才能给失去亲人的家庭一个交代。那么案发当晚，李素江到底经历了什么？就在此刻，坚持调查分析监控录像的民警有了新的发现。外方他当时经过现场南侧有一个视频监控，画面中我们看到的就是这辆2轮摩托车，而当时李素江正以飞快的速度驶过本处监控。我们校对了北京时间，南侧视频监控呢距离事发事故现场呢比较近，根据他的车速，基本确定了案发时间，当时就是18时23分。根据死者发生事故之前的监控录像，推算出大致的事发时间，进而得出了肇事车辆可能出现在监控中的时间段。有了这一重要线索，警方很快缩小了搜查范围，果然有了新的进展。我们从这个事故发生时间之后，一共有4辆车通过这个监控。第一辆是一个没有车棚这个农用3轮车，通过之后呢，
是一辆拖拉机，拖拉机后面是一辆带棚的农用三轮车，带棚的农用三轮车之后是一辆联合收割机通过，然后我们就可通过这个监控，以这个监控为依据去分别调查这4辆车。这4辆车里，其中有2辆是三轮车，也就是说这2辆三轮车嫌疑是最大的。事故真相趋于明朗，重新摸排走访，嫌疑车辆究竟能否顺利找到？收割机驾驶员呢提供了前面这辆农用三轮车具体的信息。敬请收看本期平安365生死时速。在确定了重点嫌疑车辆后，当下的首要任务就是找到这2辆3轮机动车。于是办案民警将所有嫌疑车辆的特点重新规整后，决定对附近村落进行再一次有针对性的摸排。同时，另一组人员也对田间地头展开搜查，试图找到监控中的拖拉机和收割机，进而打听3轮机动车的下落。恰巧就在对一辆收割机进行摸排走访的过程中，警方有了新的发现，也使得案件有了突破性的进展。我们询问联合收割机呢，那个联合收割机的驾驶人称，当时呢事发之前的下午，他就是给这个拖拉机的车主帮他收玉米了，而且在他们一起干活的还有就是一辆蓝色的农用3轮汽车。这辆蓝色农用3轮汽车呢，就是一辆带棚的农用3轮汽车。收割机车主的描述看似与监控视频中所呈现出来的画面如出一辙，那么他口中的蓝色农用3轮车是否就是本案的肇事车辆呢？收割机驾驶员呢提供了带棚的这辆农用3轮车具体的信息。警方了解到，此人名叫张文熙，53岁，山东潍坊人，家就住在案发地附近的谢戈村。警方最终找到了张文熙，但他却表现得十分茫然，否认自己驾车肇事的行为。我们找到这辆带棚的农用3轮车之后，首先对这个农用3轮车进行勘查，然后当我们转到这个农用3轮车右后角的时候，就发现有明显的碰撞痕迹，而且这辆农用3轮车就是蓝色的3轮车，与摩托车车把和灯罩上附着的蓝色漆片相吻合，这样我们基本就能确定这辆带棚的农用3轮车就是肇事的车辆。在基本确定了肇事车辆后，办案民警立即将张文熙带回审讯。在种种确凿的证据面前，张文熙最终意识到就是自己驾车撞了人。现如今案件虽然已经破了，但是惨剧究竟是如何发生的呢？那年他往出那么事就黑了，就6点，俺仨车过的路口，因为人晚上不看不全，我就老是抽着他那个车一把子过的路口，人一点感觉没有。首先，张某应该是无证驾驶，他没有经过系统的培训，对这个交通法规就不是很了解，对遇到何种情况下应该怎么操作车辆，他就不是很熟悉。事故至此真相大白。2015年10月12日，李素江照旧开货车下班回到家中，听说家里来了客人，便决定骑摩托车出门，给餐桌上添几道可口的饭菜。正当往回赶路，途经谢各庄村口时，由于天黑且车速较快，撞上了从田地里忙完农活返程的张文熙。张文熙当时并未察觉自己撞了人，没做停留，离开了现场。而李素江最终因抢救无效宣布死亡。事故是由于张文熙的机动车驾驶证已被注销，且途经没有红绿灯的十字路口时，未让右侧车辆先行所造成的。而当时李素江所驾驶的摩托车正是张文熙的右方来车，由于张文熙对路面情况疏于观察，没有避让，因而张文熙承担本次事故的全部责任。张某在那个事故发生之后，他并没有刻意的去破坏或者藏匿那个肇事车辆，我们最终没有给他认定肇事逃逸。在事故发生之后呢，他没有做到保护现场、抢救伤员的义务。张文熙如今因为涉嫌交通肇事罪，将要面临30多万元的赔款和3年以下的有期徒刑，而这对于一位村里的农民来说，无疑是一次沉重的打击。张文熙平日里与老伴儿靠做农活勉强维持生计。家中还有一个常年患病的儿子，已经30岁了。一年到头，只要收成好，张文熙一家也就够吃够穿。年头不好，连温饱都成问题。事发至今，张文熙一共只赔付了7000元的赔偿款，其中的3000元是向村支书借来的。真想赔呢，人家得上那么多，他拿不起啊！那这个家庭情况给你看了。面对这样的处境，张文熙甚至动过轻生的念头。而当谈及事故中的受害方时，张文熙更是几度哽咽。
心中满是难以启齿的亏欠。因为我真说他对不起他，我要是以后我不管是人情还是都什么我说实话，我就只要死不了，我挣钱我给他。而对于死者李素江来说，虽然他在本案中并未承担责任，但其驾驶的摩托车未上牌照，自己也没有佩戴安全头盔，在天黑照明情况不佳的路段高速行驶，也是酿成惨剧的间接原因。现在虽然说我们重视农村的交通安全宣传，但是广大农民对这一块不是非常的接受。他们觉得之后交通事故，尤其这种重大死亡事故离他们很远，他们觉得不会发生在自己身上。平常老百姓都以为像这种农用三轮车、摩托车都是压低头的一些车辆，不用去刻意的追求这些车辆的性能，自己的驾驶中有无的问题。他们主观意识上来讲，这个道路交通安全意识就不是很强。在农村地区，大多数人普遍把农用机动车当作养家挣钱的工具，漠视行车上路所要遵循的法律法规。对于广大农民朋友而言，他们的交通安全意识还需要进一步提高。可是话说回来，毕竟惨剧是无法挽回的。李素江的妻子曾在丈夫买饭的途中给他打过一通电话，想告诉丈夫菜都已经做好了，随便买2样，早些回来，一家人都等着他吃饭。没想到最后等来的却是冰冷的尸体。而这通电话也成为了这对夫妻之间最后的回忆。在这里也提醒一下广大驾驶员朋友们，如今农村道路不断拓宽，但实际上这种道路危机四伏，一定要谨慎驾驶，否则我们贪图方便的代价也许就是生命。这是发生在江苏省南京市陆河区的一起事故。2016年3月20日15时50分许，李某驾驶2轮摩托车沿陆河区竹镇镇士林路由南向北行驶，当即驶至民族小区红绿灯路口时，与谢某驾驶的由北向南行驶至该路口的小型普通客车相撞。事故造成2轮摩托车驾驶员李某受伤，车辆受损。事故是由于2轮摩托车驾驶员李某饮酒后驾驶未经登记的机动车上道路行驶，且未按交通信号灯指示通行，故李某承担本次事故的全部责任，客车驾驶员谢某无责任。在此，平安365提醒您，车辆行人应当严格按照交通信号灯指示通行，拒绝酒驾、毒驾等交通违法行为。